给我滚出去！别在我家待着啊！这个是你说的，我哥都说了，让你滚，听不到啊！好，我走了以后再也不会回来了，你别后悔。这里是我哥的房子，这里是我哥的家，你爱回来不回来，是吧，妈？走。儿媳妇儿，你老公说的对，这里呀、是他们的家，咱们走。哎，哎呀，他怎么不接电话呀？哎呦，我说哥，你就别担心了，我嫂子可是远嫁过来的，她在这边又没朋友，她能去哪儿啊？这再说了，他可是跟咱妈一块儿出去，你有什么好担心的？哎呀，我都饿了，你赶紧做饭去啊！哎呀，我也饿呀，你去做饭去。哎，妈，你们去哪儿了？怎么才回来呀？我说嫂子，赶紧去做饭，你都饿死了。哎，我说你们两个饿了不会自己做饭吃吗？哪天我们要是不回来了，你们就不吃了。我呀，哪儿都没去，就给我儿媳妇啊买了套房而已。不是，妈，你怎么能给她买房呢？我怎么就不能给我儿媳妇买房了？以后我儿媳妇啊就能住进自己的房子，再也不用担心被别人赶出去了。妈，你这也太草率了。就是呀。拿过来吧你，妈，你看看他这个样子，要不是我哥娶了他，他嫁到咱们家，现在啊还在农村种大地呢，还给他买套房子，至于吗？你给我闭嘴！我儿媳妇她那是不愿意收拾自己吗？她是忙着没有时间收拾。你们两个呀，一个下了班呀花天酒地的，一个下了班好吃懒做。可我儿媳妇呢，她下了班还要接送孩子买菜做饭，吃饱喝足了，他还要忙着收拾屋子，辅导孩子写作业，一天到晚呀，他最累。你一个吃闲饭的，你怎么敢嫌弃他？哎呀妈，他不就干点活吗？那不都他应该做的吗？婷婷，咱不理他。哎呀妈，就因为这么点小事，你就给他买一套房子？留着呀，跟我当嫁妆。陪你当嫁妆，你配吗？都是一家人，哪有那么多应该不应该啊？当儿媳妇儿就应该一边貌美如花，一边赚钱养家，一边怀中抱娃吗？他又不是哪吒，有三头六臂啥都会呀。儿媳妇儿，你把这个钥匙拿着，这个世界上别说是一套房了，任何东西跟我的儿媳妇儿，那都是高配、顶配、绝配。